女孩一出生就拥有光速，每秒钟抽搐1500万次，被庸医误诊为先天性羊癫疯。而在女孩的眼里，却是父母在那里静止不动。在女孩的世界里，一切好像停止了一般。父母的朋友到女孩家里拜访1个小时，在女孩的眼里如同过了1个世纪。由于与父母的频率不同，导致他们之间无法交流，就连简单的一句问候都只能通过书写便签的方式进行交流。等到父母回复的这段时间，又好像过了几个世纪，这让女孩十分痛苦。于是女孩想到了一个办法，她将自己讲话的速度放慢3000倍。父母喜极而泣，终于听到了女儿的声音，激动地将女儿拥入怀里。一转眼10年过去了，女孩也长大了，她找到了一份不错的工作。本来需要10个人的快餐店，女孩一个人就能应付下来，而且非常轻松。老板看着女孩这惊为天人的操作，二话不说直接给了她双倍工资。女孩感到非常高兴，因为老板真的太好了。